而嫁给100分男人的女主角梁咏琪则被媒体报道已经怀孕2个月了。据悉，梁咏琪预产期在今年10月，至今保密到家是碍于3个月不能公开的习俗。而梁咏琪本人虽然没有亲口承认，但最近频繁推掉工作，把电影、电视剧等工作回绝，专辑也改发成 EP。但梁咏琪为艺员在台湾开演唱会的梦想，5月将会带球开唱。